我们要排湿排毒啊，在我们中药里面，紫苏弄一点来吃。紫苏你偶尔来煮菜，它会祛湿、治咳嗽，还有对你的这个小湿气重非常好。宜心草煮鸡汤，煮什么都可以。还有一个薏仁，我们去药房都可以买得到薏仁。薏仁有祛湿利尿的作用，红豆能够帮助你顾心脏，还有通血循环的作用。这样有时候煮的薏仁红豆汤放一点点的糖，不要放太甜了哈。